如果你有我整理的最新的中文命名使用场景的音效库，那敲击键盘的音效你就不会直接搭配键盘声，用单点鼓点和沉思效果叠加，效果立马就不一样了。那今天的每日一镜看完之后呢，你就会很轻松地掌握用氛围底音和动作加强音效来为你的短片增加质感。这是我给自己拍的一条 vlog 的开头部分，我用了没有露脸的人物动作镜头来组接，增加一点点悬念。那除了画面的内容呢，氛围底音和动作加强音效是这里增加悬念的剪辑关键。连续打字与鼠标滚动的镜头，我采用了5号底音氛围音音效库的悲伤夜晚场景中的沉思氛围音，叠加23号音效库的空房间环境音作为底音，添加实体打字声和鼠标滚轮音效。那动作强调的镜头呢，我选了4号短配乐音效库里面的单点鼓点来强化节奏，再加上沉思效果文件夹的单调沉思2个叠加，通过多轨音效叠加完成场景氛围的构建。那么这里的音效设计思路就是悲伤和夜晚的氛围音可以营造安静和思考的情绪还有场景，那动作加强音效是用来强调某个特定动作的，比如敲击键盘那一下。所以我们看啊，音效设计你需要有一套有中文命名使用场景的音效库，那么有了这套音效库，你在剪辑的时候就会方便太多了。而且呢，我的这套音效库啊，春节期间又更新了一次，凡是在我这里买的，你都可以享受我持续有效的更新下去。我会让这个音效库变得越来越强大，也会让你的作品变得更有质感。